宝宝，宝宝，小宝宝。等一下，我再开个灯。小呀，小宝宝，喵呜，喵呜。你好，睡吧你。哎呀，一天睡25个小时。嗯嗯，你刚刚睡醒，你能不能清一下嗓子？你看你这大烟嗓。嗯，又给他洗碗，你的碗又不洗，我真的都没法说。这么大个猫了，谁是乖宝宝？嗯，你呀、来拿去吧，拿去吧，乖宝宝吃吧。好久都没有拍这个臭脚的特写了，你看，那边还有一个呢，还有一只臭鼻子，还有臭耳朵，看看这吃的多香。做饭，我也要做饭吃。今天搞个泡椒炒魔芋，还有一个酸辣土豆丝，但是这个土豆丝切的好像切成片了，管它呢。起锅烧油，但是这个锅并不像你们想象的那么好用，不推荐哦。油热了，丢几节干辣椒呛一下，再放这个野山椒、小米辣，来一勺火锅底料。火锅底料就炒出来颜色鲜艳一点，这样看起来就好吃。把野山椒的味道炒出来之后，就可以下魔芋了。入味了就把蒜苗再翻炒，看小味儿挠一下就上来了。趁它火气最大的时候倒一点香醋，边边上倒一点点就可以了，然后再翻炒。我去，这个魔芋绝了！这个土豆也很土豆。其实这个土豆啊，它也是很好吃的，就是看起来不好看。然后小菊它又在干嘛？你看，你看看它又在拉粑粑。然后它的体重是5.2，它已经保持了1个月了，身材管理的很好。给它上药了，看，嗯，看看，就这么四仰八叉的在这里，任人摆布，哼哼，看吧，生气了，走吧。